湖南卫视互动真人秀《爸爸去哪儿》给大家讲述了五种各具特色的父爱，在网络上热议各位爸爸育子方针的同时，在五组家庭内部也引发了人气 PK。 慈祥的爸爸田亮在石头剪刀布中败下阵来，光荣地领到了照顾五个孩子的任务。当时的田亮脸上还挂着自信的笑容，甚至还庆幸自己不用早起去下海收网。而另外四个爸爸虽然对田爸爸的照顾能力颇有质疑，却也只能忍痛地把孩子交给他。在爸爸们的仔细叮咛下，孩子们度过了平静的夜晚。清晨四点多，除田亮之外的四个爸爸就悄悄离开了正在熟睡的孩子。他们忐忑不安地频频回头，但还是将希望寄托在慈祥的爸爸田亮身上。整个过程中，离开自己父亲的孩子们状况不断，这也让田亮一时间手足无措。田亮最终能保持淡定，赢得最终的任务吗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娱乐新闻为您整理报道。你是我写过最美的情书，又扣住一个家的幸福，爱着你呀，风雨无